其实在这次罢工之前，我知道华航发布了这有史以来最高的这个获利嘛，说啊他们要赚钱的。那其实当时大家也都知道，他这个董事长何暖轩背景是够硬的。刚刚洪威有讲，他当初就是郑文灿一手推荐的，让他来当华航董事长。那当时我记得高层也有要求一个条件，说哎，如果你要当华航董事长之前，问一问2016有很多的地方首长都有当上任的嘛。那其中我知道这个当然是里面有人说出来哈，赖清德这边有要求说没有关系，他当时是台南市长，你如果当这个华航董事长，我做一个要求，是不是你不要停飞我们日本跟台南的两航线？那后来当时何暖轩也说没有问题啊，这是小事情啊，因为虽然那两条航线是亏钱的，但对赖清德当市长的人来说，这对他来讲是很重要的，因为交通不只是要获利嘛，有时候是方便性的问题，还有这个象征性的问题。那结果后来何暖轩上任当董事长以后，照样把他砍掉。赖清德上任的那个行政院长之后，一样换不掉他。我想这赖清德当然是谦谦君子啊，我们不希望他马上来报仇或怎么样。你说换不掉他的原因是？这就要回到这个，其实整个现在你说林佳龙当交通部长，但我觉得真正掌控交通的命脉的，恐怕还是郑文灿啊。内行？为什么？内行？为什么？因为现在大家看航空城在他手里，交通委员会，当然因为这是他最好的理由。2016以来选上的交通，这个桃园所有立委都是直接被指定哦。由郑文灿跟高层要求说，我所有桃园的立委，我都要担任交通委员会的委员。对，那为什么呢？交通委员会拥有最大的这个权力嘛。你看中华电信什么都是他们管的，那飞航啦等等的，所有交通的体系都是由交通委员会的委员管的，竟然不能换，只能由这个桃园的立委来做。所以你看郑文灿的权力有多大。那这次林佳龙其实当然万谈了，他其实在选在这个过年之前，你看他也去慰问台铁的员工啊，然后也去解决了说这个收费的问题嘛。我相信他早就看到这个罢工的问题了，但是无奈他没有这个能耐解决，叫不动。真的有办法叫得动，其实还是郑文灿哦。你看从这个交通委员会是由郑文灿来整合，所以这件事情真的有民进党的派系问题在里面。我觉得深深的讲，你看就连赖清德都动不了何暖轩了，那今天当初推荐他的人出来发个新闻稿说我其实如果我他的话都听的话，那今天就不会有这个事情了。我觉得倒是不要了。你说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吗？民进党真的大家上上下下都已经这个时候了，要苦民所苦，遇到这样的问题大家一起来解决，不要遇到事情说啊这可能又推说啊这很派系纷争啦，或者是啊，这可能是谁的问题？郑文灿真的很厉害啊，我们也必须说哈，这是六都里面的首长，民进党只有他活下来，所以他今天当然话语权最强。包括党主席可能第一时间，当时要接不是卓荣泰，我听说高层问的就是他，那他当时就觉得说啊，我要当桃园市长，要来当党主席好像有点困难，所以他才推掉。所以现在郑文灿无论补选也好，你看我们也都是两次补选的这个人选，都是他来做居中协调。所以我觉得这一次如果郑文灿可以扛下来，赶快解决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会比较好。现在是呼吁郑文灿出面解决这件事，我觉得他绝对有这个能力，解决问题的人，对啊，解决问题也找到，我刚就是一直在找解决问题的人啊，解决来派系，政府也要解决一下，除了这个派系以外，是不是你好像在发通气公告？哦，没，就包括这个未来的罢工，是不是有预告罢工这个办法嘛？也说过完年就要开始做这个修法的动作，那我觉得要确实，以后如果能罢工先预告的话，可能就不会把消费者的权益放在最后面。大家无论政府、华航或消费者，最后最输的就是我们的消费者嘛。所以如果能够依这个民怨来解决、来做优先，我觉得民进党才有继续发展下去的可能性啦。嗯，俊哲真的非常接地气哦。不过这一场啊，民进党内部派系斗争导致的这个大罢工事件哦，我们来看看每一个人怎么表现，也就可以拼凑出这个故事哦。整个罢工发生的2月8号。交通部立刻开一个记者会哦，因为交通归交通部管，这个是跑不掉的。那刚刚上任的林佳龙，在他遇到的第一个重大的交通疏运的假日，就是春节假期，结果发生了这么重大的事件，所以呢，林佳龙只好自己亲自出来开记者会，带着交通部的次长王国材哦，他说呢，过去啊，华航的
劳资纠纷都是由桃园市政府劳动局来做劳资协商的，他其实已经把这个事主点出来了。那王国材则是说，交通部只有35%的股份，无法强迫华航做事，只能给建议哦。华航确实是有比较硬哦，他跟谁比比较硬哦？他说呢，对劳资方面比较没有耐心处理，也点出了交通部的无奈。那在这个交通部开完记者会之后哦，苹果日报跟着报道说，交通部打了20-30通电话劝和，不过工会呢原本已经软化了，却因为华航的一个新闻稿驳斥了工会诉求的合理性哦，所以才会决定马上罢工哦。因为交通部已经想办法要当和事佬，希望能够让这件事情缓和下来，但是华航的态度太强硬了，所以工会只好继续罢工哦。那交通部有官员说，何暖轩根本从来不把交通部放在眼里哦，部长亲自出马也一样，只听郑文灿的。那高层主管做大多年，根本就是有恃无恐。那在所有的矛头都指向郑文灿的时候呢，郑文灿在2月9号的早上发红包的时候，特别说何暖轩董事长，如果他听我的建议的话，这一次的罢工一定不会发生。他好像是已经居中协调了，但是何暖轩不听他的。那把这件事情要把从自己身上撇开。不过呢，在2月9号中午，随即有一则报道，一则内幕独家的报道说，这个其实啊，陈其迈、林佳龙、郑文灿三个人对罢工已经达成了5项共识啊，那也要求何暖轩要尽速返台处理，将影响降到最低哦。陈其迈、林佳龙、郑文灿一起开过会，那问题都在何暖轩不甩这三位民进党内分量最重的政治人物吗？那在2月9号的下午哦，林佳龙还 po 了一张握手的照片，告诉大家说根本就没有所谓派系的权斗，只有通力的合作。派系斗争的揣测，实在是我跟郑文灿市长是从野百合学运到今天来数十年的深厚交情，太不了解等等等。然后还有很多的旅客在等，要大家不要浪费时间脑补派系斗争的剧情哦。对啊，有很多旅客在等，希望你们赶快处理完这件事情是没错，但是你们两个这么开心的拍一张照片，事情还是没有解决哦。那今天的民进党立委林淑芬就已经开了第一枪哦，他说呢，何暖轩从贺陈旦时代就很难沟通了，并不是只有林佳龙部长上任才这样，所以最该被开除的就是他，战犯就是何暖轩，现在是已经定掉了吗？看起来是何暖轩这个位置不保了，因为以他们目前这些中生代的掌权者的立场跟态度来看的话，何暖轩大概要下来了。不过我个人是觉得说，这个事情我们还是要把它的爬梳的很清楚。很简单的先来看一下啊，刚刚柯文哲提到的说啊，问题不在于解释，而是在解决问题。其实我这句话是有问题的，解释不对，解释错误，问题就得不到正确的解决。所以一定要是有正确的解释，你才能够找到正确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柯文哲的逻辑是站不住脚的，应该把它纠正一下。也就是说，一定要先有正确的解释。我想秀玲你很清楚，因为你本身本科是学管理的哦，在整个人事，尤其是我们都知道，在医院里面生产力的核心就在医生，所以我们的人事成本是以医生为核心，然后再从这个核心里面慢慢扩大出来，甚至包括他的工作场所的管理也都以医生在生产的时候为核心。同样的道理，一个航空公司的核心就在于机师，那么环绕在机师上面一直往外扩大出来，这些机师他们的罢工完完全全合法，也就是说他们刚开始一定是把他们的事情透过工会反映，透过工会反映彼此之间协商不成的时候，才要进入地方政府的劳工局。所以为什么郑文灿要负责？因为是桃园市的劳工局要居间协调华航的工会跟华航资方之间的问题。那么如果协调，可是华航本身又是有交通部控制的一个国营半国营企业的企业，那么半国营企业的这个部分里面，你地方的劳工局或者是你地方的首长郑文灿一旦发现彼此之间有冲突的时候，你可以跟林佳龙或者跟交通部相关的人员开始进入沟通协商，那么你可以做嘛，因为你是地方首长，你应该要把彼此之间的诉求那么来去居中协调，你坐任他，然后看到这个谈判破裂，工会按照他们的规定，那么举行这个工会的投票同意罢工，一切都符合程序。我们在讲他们罢工的理由呢，罢工的理由就是因为工作时间条件的问题，所以是属于经济性的罢工原因。
条件、原因都跟空服人员一模一样。既然跟2016年的空服人员的条件、理由一模一样的情形下，他不能够被两套标准对待。所以你执政者，你蔡英文跟当时的那些所有的立委，你们当时支持空服人员、华航空服人员的罢工，你们说他是忍无可忍才这样做。今天机师的理由也都一模一样，你也应该要支持他们罢工。可是问题就在于我们说，你原来支持罢工就是错误的，所以你现在你不敢支持罢工，因为你当家了，因为你把董事长换掉了，所以呢变成你的人了，你就不支持。这个叫做两套标准。台湾在9合1选举的时候，民进党为什么惨败，就是因为讨厌民进党是台湾全民的最大党。那讨厌民进党的原因在哪里？讨厌他们两套标准，讨厌他们说一套做一套，讨厌他们拳斗。那今天民进党失败到这个程度，还要继续用两套标准来去处理事情，输了。我今天如果9合1输了，我一定会想，我2020年我要赢，我2020年我要赢，我一定要弄清楚我为什么会输。这个就是问题要先解释清楚，解释问题我为什么会输，那是因为全民最大党叫讨厌民进党。那为什么讨厌我民进党？第一个我很假先，第二个我两套标准，第三个我说一套做一套，第四个呢我语无伦次。然后这些人当时怎么骂的，现在一旦碰到问题就怎么龟缩。台湾的老百姓看到他们是厌恶到极点。好，那今天这些官员继续摆明就是我就这个样子，我继续让你厌恶。那当然你2020年你一定要输嘛。所以你如果2020年不想输，不只是你总统会输，你那些相关的立法委员王定宇啦、陈挺飞啊，我们能够念出名字的这些民进党的立法委员黄国昌啊，你们当时是怎么去声援空服员的？你们如果是两套标准，台湾老百姓继续厌恶你，坦白说2020年你的立委也可能不保。